台中市的天后宫是台中市民的主要信仰所在，而在天后宫内的观音菩萨神像的颈部上，原本挂着由信徒捐赠的要价50万元的珍珠项链，却在4号的下午不翼而飞，现场仅留下2颗珍珠。庙方研判是遭人强扯，报警之后，警方根据了监视画面，5号的下午是巡线将叶姓嫌犯逮捕，目前正在侦办当中。今年五月间，台东天后宫收到来自信徒捐授的2条珍珠项链，要价50万元，分别配挂在天上圣母及观世音菩萨神尊上。但这份献给神明的母亲节礼物，却被起了贪念的不孝人士给顺手牵羊。4号下午，庙方人员发现观音神像上的项链只剩下2颗珍珠。那个拜天里面呢、啊，拜天里面他太接近了民众啊，我你拜拜的春秋去里头，让他就把它可以把它拿下来，就把它拉下来。警方获报后成立专案小组追查，就在5号下午成功逮获叶姓窃贼，而破案的关键竟然是男子右手所佩戴的住院病人识别专用手环。发现一名男子涉嫌重大，且该名男子右手佩戴住院病人识别专用手环，专案小组立即派人前往医院查访，以手环追人的方式，在本5日下午1时30分，在医院外面查获该名男子，在身上起获赃物珍珠项链一串，顺利寻回项链，庙方万分感谢，但也苦恼类似的情况恐怕会一再上演。如何在彰显信徒诚信的同时，不让贵重物品成了窃贼眼中的目标？庙方也只能以一句"勿心生贪念"来劝诫。记者肖佳慧，台东市报道。